之前圣诞节大部分在工作，然后你说私底下感情的状态的话，大概两三年了吧。所以他三年前不是一个人过的。接下来交给你吧。我没有让你交给你，可以留在手上。我们不是两个人一起主持节目吗？为什么都要我一个人？三年前我们也不是不认得呀。是很惨烈的分手吗？不是哎，就是因为距离，工作距离啊，然后时间各忙各的。如果恋爱状态你超过一个礼拜没有互相传讯息或打电话的话，是就等于自动分手了。三年前那个人比 S 高吗？比他矮。比我158哎。你不是165吗？应该是跟你没有穿高跟鞋的时候差不多。就是跟我一样吗？不要再问更多，忍住。